我是一个傻蛋，听说吾皇猫返场了，哇塞，这也太帅了吧，必须抽一个穿在身上。这时候就有人会说了，啊，你又没有蛋币，你抽什么抽？不要慌，去路边捡一点不就好了吗？今天运气不错，直接捡到了3500蛋币。话不多说，赶紧开抽。哇塞，这第一抽就要中了吗？哈哈，这运！你好。哎，白高兴一场啊！不过这才第一抽，我相信以我的运气，第二次肯定能中。对。问题不大，再来。现在有1/2的概率能抽中吾皇猫，再加上我的好运气，一定能抽出来的。开跑！挺好，这不是装扮都抽齐全了吗？要是提前出了皮肤，那我肯定就舍不得用蛋币抽剩下的了。狗日死我死我了！还剩下一个巴扎黑，剩下的1200蛋币应该够了吧？毕竟抽猫猫运气不好，抽狗狗肯定会时来运转。看好了，展示一波一发入魂。我操，无情！哼，没关系，第二抽又不贵，继续。没关系，第三抽我也还有蛋币。快出啊！没事，挺好的，不就是次次抽奖吃保底吗？我这叫做破财消灾，才不是运气差呢。